在带你们来看看另外去年的毛床王树呢，你看它长了多少粒果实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这里整排你看到吗？之前呢是发生雨季土崩，两年前很严重了，小机械进来又射一下射一下就开始漂亮起来，看它整排看去是不是比较漂亮。为什么你看我们的枝呢全部会在上面横枝不在下面，方便我们工作，因为你横枝在下面啊，你要去另外一棵树啊，你必须转来转去转来转去，多麻烦。然后你看看这边有果实，这里有果实，全部是毛床王，这里全部毛床王，好吧，这毛床王这颗几大粒，看到吗？可是呢收果商不会收 A 果的，他会收 AB 果，这就是我们种植榴莲懊恼的地方。然后你看过去全部都有果实，看到了吧，这里也有果实，这颗也是毛床王啊，之前就是崩的时候呢有中菌病，现在全部都来花了，开花结果了，去年树。隔壁这颗呢就不漂亮，然后中间也锯掉了，因为之前的中病呢把它锯掉，不要理它，应该是中了蛀形虫吧，整只干掉啊。你看整个的叶子也不是很漂亮，虽然有果实，但是它果实不漂亮了，但是你整排看去这样子的榴莲园还算不错吧。